这是我自己做的午餐肉，我家孩子特别喜欢吃烤火腿和午餐肉，但是经常在外面买也不放心。我自己做午餐肉，一周总要做2盘，满满的肉香，肉质紧实不松散，特别好吃，没有任何添加剂，自己做的干净卫生又放心。家里有猪肉就可以做，大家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我的制作方法吧。首先做一个葱姜花椒水，有葱丝、姜丝、1把花椒，再倒入150毫升开水，把葱姜和花椒浸泡15分钟。准备一块猪肉，我用的是前腿肉，这个肉比较嫩，而且也不会太腻口。现在把猪皮切下来，切下来的猪皮也不要丢，可以存着做猪皮冻，做炸猪皮也是非常不错的。然后把猪肉切成小块，可以切的块小一点，这样接下来比较好操作。肉切好以后放进绞肉机，把猪肉搅成肉泥，猪肉打好以后放进盆里，搅成这样子就可以了，看着比较细腻的肉泥，这样就比较好。另外准备一个空碗，倒入100克的土豆淀粉，再打入1颗鸡蛋，把泡好的葱姜水倒入里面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搅拌成这样的淀粉糊。搅拌好以后，把淀粉糊倒进肉泥里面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搅拌至肉泥把淀粉糊吸收。现在开始调味，放入20克的绵白糖，20克食盐，10毫升的熟的食用油，2勺料酒，1大勺生抽，1勺老抽，2克黑胡椒粉，1勺香油，1勺蚝油，4克的红曲粉，如果没有红曲粉也可以不放，红曲粉一般在干条店里都有卖的。用筷子先搅拌几下，然后手上戴上手套，朝太阳升起的地方，把肉泥搅拌上劲儿。像这样看着肉泥比较抱团，这样就行了。准备一个容器，里面滴一点食用油，把上下左右都刷上食用油，这样也是为了脱模的时候比较好脱模。然后放入肉泥，一边加入一边抹均匀。从侧面可以看到，如果容器有空洞，可以用铲子把里面的空气搓出来，再把猪肉填满，最后把上面抹平，盖上耐高温的保鲜膜，再放入蒸屉，用大火烧开，按气之后转中火，蒸50分钟。时间到，打开盖子，用夹子把容器取出来，把保鲜膜揭下来。哇，香喷喷的午餐肉真的太诱人了，可以倒扣脱模。从中间切开2半，再改刀切成厚片。自己做的午餐肉，肉质细腻鲜嫩，比火腿还要香。最主要的是没有添加剂，家人吃的也放心。平时的话可以多做一些冷冻保存。早餐的时候也可以煎一份午餐肉，搭配牛奶和面包，也是非常有营养的早餐。
可以煎着吃、烤着吃，配上稀饭真的是太美味了。当然炒着吃也是非常不错的，无论怎样吃都是健康又美味。最后我们再看一下它的肉质，肉质非常的紧实又口弹，咬到嘴里特别香。如果你喜欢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如果我的分享对你有帮助，请帮我点赞哦，谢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。